在香港的你看到已經不只是抗爭，而是一場起義，甚至是一場有香港特色的都市革命。你看個性質、個社會科學規律的發展和人心的連結，是跟二百年來所有的革命的心理背景是一樣的。在個社會規律裏面，一抗爭一旦和平失敗，必定是兩者交替使用。最尾就是如果攻不入，就會慢慢是會暴力的。中國歷史上改朝換代都是這樣，官逼民反，反就是一種暴力的抗爭。這十年都是交替，由50万人跟著就開始有些人去反和理非非，又有一些和平的活動，有一些散民，散民又有一些衝突，警察到場如驅散示威者，一定會有暴力，誰動手先就真是雞同鴨講。所以這個是社會規律裏面，當政府是沒有認受性而頑固地對抗民意的時候，必定會發生的。這個就是暴力的衝突是一定會有的。有任何的社會國家有抗爭力量是健康的，譬如說法國個個禮拜他都搞黃背心，不見得個政府臨台覺得那裡的巴黎人是非常緊張，因為他有個革命歷史的傳統，他覺得呢個政府如果做得差，是應該有人用他們的方式去監察的，只要有權力是受到制衡，不會走向專橫，那就是好的。在社會科學的角度來說，無論將來有普選這個特首，一樣有可能是有幾十萬示威，不過到那時候，那個火頭、那個民怨的終極就不會是中國自己選出來的，你自己搞定，這樣就叫健康一點。你比回香港建立一個兩制、港人治港、高度自治的制度去自動運作，零星的是會繼續，但如果再有100万、200万呢，應該是暫時不會，因為那個逃犯條例已經是壽終正寢，計時炸彈是拆了，商界和外國勢力按這個問題呢是應該放心一點。至於有沒有普選，就是回去2014之前，商界不是那麼關心，最重要生命財產保障安全的營商環境就可以，有沒有200万人出來就未必了。經過6月9日，整個香港社會的心態確實是改變了，未必有100万或者200万，有一些荒謬的事發生，香港的市民呢是不會再好像以前那么麻木的，是會走出來呢是要求改變的，20、30万、这些是一定會的。所以现在是一個叫管治失效的狀態，但是其實未必是壞事，香港人反而覺得現在很好啊，沒有了一班中環精英每個月幾十萬在上面指手畫腳，政治失效，你大灣區推不下去了，這個大嶼山填海計劃一樣都推不下去，這兩個計劃當初是考慮得周詳，失效是不是長遠來說反而是一件好事呢？